我真正够有钱，后悔，我带两过去结婚，加上彭家四进钱，拜托我照顾爱家，要替你求情，我就帮你一条生路。结果呢，你两头千贯，你糟蹋对你的宽容，你利用对你同情心，竟然暗中要对我无惊。什么无惊？你这不是恁某，我才是。 二十几年来，我全心全意伫咧爱你。要毋过，这查某伊甲你结婚才无偌久尔，就偷看兄呢。咱两个二十几年的婚姻，这是真的。你的婚姻是甲织田健司，你怎搁有志良？志良，你敢毋是有讲过，你捌真心爱我？ 你对我嘛是有感情的，那呢？咱这二十几年的陪伴，还够幸福美满，敢讲你拢袂记啊？黄文雪，你所讲的陪伴还够幸福美满，拢是你霸占来的，你根本就无资格讲你爱志良。过去，我捌同情过你。 我认为你是脏话利用变态手段控制受害者，啊！不过我今日才发现，其实你比伊更加恐怖，更加变态。那我这不是变态，我真心去追求我真爱有什么用？洪雪，你想要做啥？妈，你敢对我妈妈袂来，你要担心啊！妈，妈妈，我拜托你。 你莫再来冲动好不好？送我求你！我敢若想要幸福命，敢有这困难？是安怎？大家拢要阻挡我，无要成全我？是不是只要这查某一死啊？
生活的问题，让阮解决。唔是安尼，多少苏秋爱的死啊！你嘛因为得袂到这种爸爸的原谅，而且苏秋爱伊是小黑真心妈妈呢，小黑一世人从来唔捌得到真心妈妈的照顾甲疼惜，所以我拜托你，你莫拆散小黑影哦，莫跳错我影好好无？也唔过。 你若是要我目睭金金看志龙倒去这水性杨花查某的身躯边，我唔甘过。但阮志龙遐尔纯洁，这查某太过咸垃圾，你无资格。呀！起来，甲枪举起来，把怪兽骨抓掉。 黄文雪，我伫在穿上街头鞋哦。黄文雪，无生气啊？这声比无放硬哦。